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8月28公视台下晡新闻。咱赶紧来关心上下紧的几项新闻事件。顶月日，铁路警察李成汉去互无票坐车的人抬死，嘉义地检署今日以杀人和妨害公务这2条罪，将犯案者提起公诉。中国解放军昨在东海海面举行军事演习，蔡总统讲这咱拢有掌握，嘛呼吁中国唔通惹事端。台湾血统的篮球名称林书豪确定的按美国的 NBA 换过去中国的职业篮球 CBA 已经加入北京的首钢球队。顶月日初三，铁路警察李成汉去互一个无票坐车姓郑的人客压倒签一个重伤不治来牺牲。嘉义地检署今日以杀人和妨害公务这2条罪，将这个姓郑的犯案者提起公诉。检察官确定讲，这个姓郑的男性是自认讲去受到头家和朋友真无公平的对待，伊想要上北找媒体请愿诉苦，结果按台南爬上车，却因为补票产生纠纷，压倒砸死迄个来要排解的铁路警察李成汉。虽然因的家属讲，这个郑某人有得到精神方面的病症，不过检察官发觉伊在接受讯问的时阵对答都真好势，而且连安排精神鉴定都无。郑某人现此时是压伫咧嘉义的看守所，佫唔知影讲家己已经互人以杀人罪来起诉。咱看到讲皮欧马这条案，因为并车造成真侪只受到处分的代替的人员已经公布，伫咧今仔日代替发布第2波需要处分12名的名单。名单内底，列车的司机尤进忠处分上界重，互人记1条大告和2条小告。运务处长本地是互人记1条新界，这回加重处分变成2条新界。铁路局是表示讲，这回行政处分是针对个人小队长爱担当的行政责任来裁判，头尾拢总有12名。你像讲前任的电务处长，毋但记过，佫调离开主管的职务。现任的电务处长是记2条新界。佫有前任的综合调度所长，现任副业营业中心的总经理是记1条新界，佫有台北机务段的公务员和技术助理，嘛拢有去记到新界。咱佫来讲，一级美术馆一只彩绘列车，设计师要人设计的图，佫掠花靶要准照好，结果画迄张花靶的图的原作者。罗西亚的画家莫罗措法竟然换画照好，佮讲要免费送咱台湾运用。主管这只列车的交通部观光局说公司讲无爱用，而且观光局的董事交通部林佳龙部长出来讲，安尼印是有较欠考虑，伊会赶紧促成这站台，嘛会邀请莫罗措法这个画家来台湾行行咧。我们购买了很多的一个版本，然后我一直想要简洁的，然后跟车厢很搭的一个形式这样子，所以最后我选的这一个款式，在很多的细节上面没有把关到，然后我真的是很抱歉。交通部观光局开了300万的国立一级美术馆彩绘列车的设计师江明之，第23透早 FB 直播时阵一再回息咧。因为伫咧20列车一电出时阵就引起争议，那使用的空气力电体涉嫌侵权，就连互人讲敢若灰白照好图，也是对俄罗斯插画家莫洛措娃的图库买来。设计团队事后补救，经过几多天定位修正，目白心2条白线，椅仔后壁乌底三角形白板。身躯顶的河板领纹路，经过第一生物研究保育中心协助审查，这边真正是照好。俄罗斯插画家莫洛措娃知影照好面临生存危机，也为了几多张照好图免费提供使用。非常谢谢这位俄罗斯小姐那她提供的这些图，其实大家都可以使用了。
目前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自己的原创图，所以我们的那个列车的部分以优先考虑用我们的原创图。对此观光局回应，交通部长林佳龙认为无妥当，伊讲会设法促成这件好代志，会邀请俄罗斯草绘家来台湾参加9月2日直接彩绘列车通车典礼。根据了解，观光局目前正伫咧研究，考虑要互改版了的石虎插图加俄罗斯草绘家的图，最连放伫咧彩绘列车顶头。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咱来讲中国的解放军昨开始伫东海海面举行军事演习，这也是美国批准要卖咱台湾舰岛机了后，中国军方头摆演习。过去1月1日以来，因嘛连续煞演习第3摆咯。照讲，就是要甲咱核面对面。蔡英文总统今日讲，因的演习咱拢有掌握，嘛呼吁中国，当就要替咱即角头的和平和稳定出决力，唔通颠倒变作惹事端的人。中国解放军宣布日前开始连续3天伫东海进行军演，虽然无公布演训的内容，毋过有注文是实际使用武器训练，就伫咧舟山群岛东边外海。这嘛是美国批准受台 F-16V 战机了后，中国第30天以来第3届举办军演，咧强悍的意思正重。各项的军演，包括这一次啊，我们都有全面的掌握了哈。所以我要请国人放心啊。那我们也希望就是说，中国作为区域的一份子啊，对区域的和平稳定啊，要做贡献者啊，不要做这个威胁或者是区域不安的一个来源。总统蔡英文呼吁中国唔通变做区域不安的源头。国防部是强调讲，海空的动态拢有伫掌握。根据了解，这嘛是中国的固定军演。即马蔡英文要拼连任，就看出报道，民进党的人事有染红嫌疑。民进党原住民族事务部主任詹志祥，捌是国民党的党员，佮讲欢迎共产党来领导等等的话，和主席杜英泰亲身出面来陪会。他过去是国民党党员，现在是民进党党员，未来是共产党党员。我想这个逻辑太可怕了。如果用过去是国民党党员，现在是民进党党员这样的来检验我们的党员，好像我们会死伤过半。杜英泰佮提出家己的国民党党籍，说明家己爸爸是党员，即马欢迎各界人士加入来民进党。即寡过去嘅论拢已经无重要，希望陈志祥以后会当替家己的职务来负责。另外，针对民进党绩效的部分，时代力量主席徐永明认为是家己一头热。杜英泰嘛回应讲，已经伫安排当中，毋是一头热，是两边拢咧烧。记者综合报道。咱换来看郭台铭的幕僚，今日表明讲，因内部民调看出国民党现主席提名韩国瑜支持度一直咧落，这款势面已经原在，毋是郭台铭来造成。嘛有媒体咧报道讲，郭台铭会和亲民党的宋楚瑜主席甲做伙，当选了后，通好组织联合内阁。台北市长郭文特是讲，若有影要合作，伊会紧约时间去拜访宋先生。清华海董事长郭台铭刚有去参选2020，传出郭台铭要和亲民党主席宋楚瑜联手为投入大选加分，无奈当去收韩国瑜的选票，甚至讲要组联合内阁，都连不断丢避过关王吉明的台北市长郭文哲拢表态会当积极考虑。我们是不排斥跟任何政党或个人还有团体合作，只要大家是理念一致，然后方向一致，都是为台湾好的，我们都很乐意。如果说今天郭先生出来参选是萨嘎图的情况之下，其实这个郭先生吸走的并不是韩那边的票，反而是这个绿营那边的票。去牵我线，人家本来就认识，我看搞不好比我还更认识。有可能把它纳入合作的一个联盟的范围。可以考虑啊，这个可以。对哦，我说应该拜访宋主席。郭台铭定称讲，并是要去收韩国瑜的选票，但是最近公布的内部民调，那突见国民党韩国瑜民调下降，甚至讲韩国瑜的太太李嘉芬嘛后悔支持韩国瑜选高雄市长。郭文哲坦白讲，高雄市政比台北市更加困难，我还无因要选总统，恐惊互韩国瑜真歹应付。不是因为郭先生的关系，所以导致韩先生他的民调下降，而是这个本来就是有一个既定的。这个一个趋势哦。选高雄市长还可以的，我倒觉得这也还好，只是后面那个就有点超过界限了嘛。所以你也认同这是走中吗？你要讲话刚才是这样的，有时候老实讲，人家说得意忘形，这个要小心了。
若是早点下对高感有足够的意愿，国民党强调无相关的规划，家己的态度嘛是将适当的任期做煞，才是上好的选项。保持挺郭台铭参选的基调，嘛积极保局立委选举。顶头是国民党中央委员林胜文批评国民党诱惑郭台铭甲王金平是用无，各用妄加是洋洋甲灰太人来形容国民党的计划，嘛互国民党甲口水断去。这个我已经脱离那个看卡通的年纪已经很久了，现在连这还在看卡通吗？记者综合报道。也韩国瑜的看守李家芬伫咧婚林古坑迄间农舍勘察到内底有违章，阁有农地本啊农用者的问题。婚林县政府已经表明讲会通知排时间去拆违章，不过李家芬这边嘛提出诉愿，伊主张讲建造的记载有颠倒，应该得重新调查，嘛请求内政部撤销原底的处分。咱来听李家芬中道上盖新的说明。主要的建筑物这里头，在整个登载的文件上，我们因为请教过律师，事实上它是有存疑的部分，它还是有非常多存疑的部分。所以基于这个部分，那我觉得我就必须要交给法律去处理。那因为买受人，我也很诚实的告诉他，我房子有这些问题，所以他希望我能够在时效上帮他提起诉愿。来看用网络点菜就当送来到咱家的 Uber Eat 这个系统，即摆有送餐的人员出来抗议讲，近来咧送的件数都要提高，才有才调趁甲用过平济，所以因也鼓舞一寡平平咧送餐的人，大家拢莫接订单，看公司要安怎拍。啊，阁有去年嘛有送餐的人员伫咧半中途发生车祸过身的意外。礼拜五，台北市劳动局特别邀请政业者来会议，探讨看要安怎保障送餐人员的权益。早起到还未到用餐的尖峰时段，就已经会当看到每一间美食平台的外送员出现伫市区的街仔路。美食平台 App 最近竞争真激烈，其中 Uber Eat 有外送员就质疑，达标的奖励制度伫咧下修，因着爱用更较侪时间心力走单，所以有中部的外送员就号召，要伫咧29的尖峰时段，11点到下晡2点之间落线抗议。上一个加成制度下的一单，假设会平均每单有70元至80不等，改成现在的状况，很可能跑完一单，平均大概40块左右。它设计这个奖励，它其实就是变相在鼓励你更多的时间丢在平台。要跑23趟，那现在大概只有800多，本来是1000多块丢出来的奖励，但是不见得每个人都有办法完成他所上面的趟数，因为你要很认真跑，然后你还要看系统给不给你单。台北的外送员指出，这礼拜的上新单日达标奖励，拜六礼拜尖峰时段完成23抓850块，但是伫过去的机制差不多有1200块。Uber Eats 表示，奖励机制无算下收，因为嘛有奖金提悬的部分，但是外送员认为，即马投入的同行愈来愈多，所以其实真歹达到标准。200-300块的差距是差蛮多，而且现在一旦天气好的话，司机一大堆，就更难去达到那一个顶标的集聚。美食平台外送员发生车祸代志嘛，定定听到。去年3月，新北市就发生某一个平台外送员伫咧送餐的过程车祸死亡，但是业者强调双方并无劳雇关系，且每是承担契约，所以发生劳资纠纷。新北市劳工局也介入调解。不愿意用劳基法的这样的一个职灾补偿来做补偿，可是他愿意做一些补偿啊，大概有130几万。因为安尼，台北市劳动局嘛要伫拜五邀请业者开会，讨论要安怎保护送餐员外送的时阵应该有的防护甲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台中大理立新里的活动中心2楼一间妈祖庙，互检举讲是占用公家的土地。公所顶日行文去互庙方，毋但要求庙仔刷位，阁要负担100多万使用补偿金。在地者顶言的就讲，30多年前有500几个乡亲倾钱要去这间妈祖庙，结果经费都无够，才请公所3天，产权毋才会写互公所。即马煞复甲变做庙方咧侵占公产，实在是会听的几句。顺楼梯爬起来活动中心的2楼，面顶这座妈祖庙，就是台中大理区立新里的信用中心。啊，毋过即马所传出，丰泰30多年的妈祖庙所涉嫌侵占私有财产，后地方的人士无法度接受。百姓来捐钱啊，要来起庙，结果
武甲即马市府来咧甲咱讨钱吼，李明无都接受。当地民众讲，1988年的时阵，乡民代表甲地方人士要来起妈祖庙，透过募款买地，有500外的当地民众捐款买地，毋过经费也是不够，希望公单位来补助。了后，公所出资300外万，经过协调，甲1楼起做活动中心，2楼则个起庙，送款必须要留予公所。毋过因为迄当阵无白纸写黑字的证明，敢若用喙来讲印，即马伫公部门的定义，即座妈祖庙，就因为安尼无立案登记。这个人当初时哪有可能讲管来要？无条件来互恁公所起活动中心，绝对有一个代书，就讲要互楼顶起妈祖庙。当初时起妈祖庙，而且你起你嘛拢了解啊，恁无可能唔知为什么你们没有阻止呢？当地不满当初是官地，毋过即马毋能叫用检举非法占用，甲付100外万的使用补偿金，而且佫要求爱刷位。大家批评讲，这根本就是去食半庙公，虽然讲有召开协调会，毋过因为无书面的证明，敢若有一地活动中心的笔，无法度提出文件。当年有安尼协议，公所表示，敢若会当依法来刑事办理。他没有办法提出所谓的我们是有条件的赠与的话，那事实上他就是所谓的违规的占用。那所以我们才会需要说，依照我们的自治条例，不动产被占用，是有财产被占用，我们要去追讨。公所表示，活动中心甲面顶的妈祖庙，当初是拢是公所来起的，算是私有的财产。希望庙尽量会当找出合法使用的文件，让妈祖庙会当佮继续伫遮。若无公单位嘛是按照规定的程序来进行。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高雄市的都市计划，今年3月通过要将大社这片工业区降价变做一种的工业区，已经送中央审查。不过，即马嘛有消息讲，降级惊会影响到在地产业。民众和环保团体嘛惊中政府会反悔唔降级。今日伊就公布工业区调查排名的结果，佮话讲无你这审查委员家己来人的人家厝骗看卖咧。几啊名在地民众甲环团到大楼顶眼前大社工业区的排放甲空气污染情形，一看就清楚。就算是热人空气较好，往高雄市的方向犹原看袂清。地方家己调查空气怪味的情形，30%民众逐工闻到臭味。附近的居民有30%的人每天都闻到异味，然后有50%的人是每周都会闻到。我自己的家人里面有很多他是得了那个血液相关的疾病。我查出我们大社工业区里面有一种排放物叫做苯，它的排放量非常的大。2015年，银武大社工业区民众健康风险评估报告内底有统计，大社工业区运作的物质356种，其中35种会造成癌症。政府虽然答应要将大社工业区降变成医症，但高雄市政府今年3月通过以后送中央审查，却传出中央烦恼影响产业甲地方工作机会。不应该把劳工推到前线来跟居民做对抗。因为这个承诺是在26年前就立下的承诺，那其实它有26年的缓冲期。水管路的地下其实是石化管线经过的道路，那它的上面的这个高架的轨道其实走的是高铁。环团指出，上往大社工业区的石化管线通过高铁路线下骹会有危险，但是大社工业区降边甚至迁厂，会使保障愈侪人的安全。针对降边案，营建署审查委员30号特别来会勘，民众希望委员莫干那看工业区，更加爱入去社区做了解。记者杨传达很困强报道。咱若是肺病，治甲上较严重，就是肺部纤维化。不过，阳明大学和台北营总、高雄营总合作，伫咧动物实验的过程中，发觉讲，肺部纤维化本地是无在调复原啊，即马竟然有法度运用咱人类最大的间质干细胞来治疗，无甲1个月日，也有在调改善呢。这也是全世界头一摆发觉的进展。对汉行画面会当清楚看到，日本柔软的细部怎出现一条一条纤维甲圆圆的孔，就是一般讲的菜瓜布戏，嘛是突发性细部纤维化。过去捌有研究发现，菜瓜布戏的病人5档的存活率是比磷癌、结肠癌拢更加低。即马阳明大学和台北营总、高雄营总合作，伫动物实验发现，利用人类最大间质干细胞治疗，较无1个月竟然会当修复，是全球头一摆看到会当逆转的研究。我们的干细胞会吐出中等长度的玻尿酸，会刺激巨噬细胞将肺脏的纤维化的组织把它吃掉。那吃掉的部分空间腾出来呢，我们这个中等长度的玻尿酸会刺激肺泡细胞的再生。
研究团队表示，目前伫咧临床使用药物治疗，敢若当控制肺脏纤维化恶化，虽然无法度有效改善，但是则可以透过干细胞分关节剂量注入去治疗的实验了28天，结果发现已经纤维化的肺部搁再出现气泡，而且关剂量的效果也特别明显，主要就是心控发炎，降低纤维母细胞活化，避免病况恶化，搁再将细胞叫精神，将结疤的组织截掉，让气泡细胞再生，进一步达到修复的成效。高剂量之后，在这个老鼠这么严重的肺纤维化，大概1个礼拜就慢慢的修复，到1个月呢，它可以跟正常老鼠是差不多的肺功能。因为是全球头一届发现的研究，该研究嘛被刊登伫咧最近的国际期刊《The Diagnostic》治疗诊断上。刷到来研究团队嘛规划，未来会进一步做人体试验，会当提供医界找到新的治疗方向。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讲，医药健康的消息，近年来学术界有发觉，咱肠仔内菌所产生的氧化三甲胺这款成分，嘛是甲高血油、高血压同款，是造成心血管的症头一项重要的原因。科技部嘛委托台湾大学研究发现讲，食草的人体内产生的氧化三甲胺，竟然是食菜的人的10倍才侪。讲到要压制氧化三甲胺的产生者，学者是讲，加食个蒜头的确是袂歹。枸杞牛排、红肉料理，互人看甲嘴软擦擦甜。毋过国际学界研究发现，若是食伤济红肉甲卵，内底有肉羹甲胆汁的食物，那安尼嘛有可能造成心血管疾病发生。食物里面的红肉跟蛋，透过我们的肠道菌先产生三甲胺，然后再经过肝脏的酵素变成氧化三甲胺。浓度过高的时候，它会导致冠状动脉硬化，也会促进血小板凝集，那这会导致冠状动脉的阻塞，甚至发生心肌梗塞。学者指出，有肉鸡、胆汁的食物，去互部分肠仔内菌分解做三甲胺，所落来会经过肝脏的黄素单氧化酶作用了后，会变做氧化三甲胺。若是血内底长期累积较多伤济氧化三甲胺，会互血管壁内底巨噬细胞变质的状况来发生，转来造成心血管疾病。研究团体伫去年开发用食的肉鸡耐量试验，发现食草的人产生氧化三甲胺的几率比食素食的人悬要10倍。但是体内高度伤悬，发生心血管疾病的几率嘛会较悬。的确是可以影响到肠道菌的一个菌相的生成，那就可以抑制呢三甲胺的一个形成，然后呢就可以抑制呢在肝脏里面代谢成为氧化三甲胺。研究团体指出，若是要控制氧化三甲胺，蒜头素是一个真好的选择。有60公斤的民众来讲，大家会当食5克至15克青的蒜头来预防。目前相关的研究正在试验伫心血管病人的临床实验，未来进一步结合药物甲益生菌等等的领域，希望讲会当开发新形态心血管疾病预防甲治疗的方式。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全世界电子音乐的产业，即马真抢赢，拍算有15亿的听众遮尔济。为着要培养音乐的人才，较早人称呼做摇滚教父的叶中华先生，伊来成立音乐科技学院，而且伊阁甲教育部做伙推动欣赏电子音乐的班，互各中高中的老师了解即款音乐的新潮派。学生囡仔若会当提早发觉对电子音乐的兴趣，嘛会当系统性来接受培养的教育。中央联合办公大楼1楼大厅传出乐声乒乒叫 ，DJ 咧扫所谓客盘，这是对世界有15亿听众的电子音乐。电音并不是一个固定的音乐形态，其实我们比较 focus 在它的创作学习的路径。那因为科技的发达，把我们学习音乐的方式跟路径都改变了。电音不是夜店的音乐，是所谓时代做音乐，互人叫做摇滚教父的叶中华，甲澳洲学院合作成立音乐科技学院，培养人才。伊发现台湾流行音乐产业上大的问题是台湾无完整的教育系统。伊空白辛苦讲，互伊有望跳脱升学主义、考试、补习，那希望孩子尽早发掘自己的兴趣，培养。国高中的这个原有的这个艺术音乐领域的老师们，希望他们能够在自己原有的这个音乐专业以外，能够跨域到这个对电子音乐有所了解。
针对有兴趣的各中高中老师办工作坊，今年也对有表演艺术科的职业学校开电音课程。艺中华希望对社团教课程，和学生人认捌电音，若有人有兴趣，会当有系统的学习，成做产业人才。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台湾血统的篮球明星林书豪，昨确定讲会按美国的 NBA 换过去中国的职业篮球 CBA 出阵。目前伊也已经和北京的首钢球队契约好势。昨暗林书豪伫咧网络顶头表明讲，这件代志有确实已经决定了。林书豪昨暗伫咧个人的 Twitter 和 IG 顶头放一张伊穿北京首钢这队的拍球衣的相，嘛表明讲加入北京首钢的消息确实有影。伊嘛对美国 NBA 和过去的支持者9冬来的疼痛表示感谢，讲伊会永远保守迄站踮伫咧 NBA 拍拼的日子。林书豪是台湾血统的美国人，老爸老母拢是台湾出身。中国的媒体即阵嘛报道讲 ，CBA 新一季的比赛按11月初开始，时到就会当看到林书豪出阵。来看由6个国家做伙支持甲经营，设伫咧宇宙半空中的国际太空站 ISS， 这2天是真无用。本地是由罗西亚发射编号 MS-14的联合号太空船，8月24要เข้入去这个太空站，不过任务失败无完成。站顶的太空人只好赶紧甲前一只 MS-13的太空船刷走，通互 MS-14伫咧昨中昼顺利甲太空站相接好势，成功达成任务。对画面中的人看到任务编号 MS-14的联合号太空船，正驶到国际太空站伫咧飞。就另外一段画面是显示太空站顶头的太空人透过远端操作，甲因伫咧顶国的坐入去 ISS 编号 MS-13的太空船，刷到另外一个接驳点，甲原本的所在让互 MS-14。MS-14是俄罗斯第一代无太空人驶入伫咧 ISS 接驳的太空船。主持这边计划的俄罗斯太空总署希望借此来测试新型的载运火箭。当然，这个安尼斯也阁无够。伫计划中上引人注意的，就是画面中这个坐伫咧太空船驾驶座顶头，手内也阁摕着俄罗斯国旗的机器人。这个机器人悬差不多180公分，体重到658公斤，编号是 F850。原本是俄罗斯联邦紧急救援单位设计用来瓦滚危险区域执行任务所用。俄罗斯太空总署这边改用伫咧太空飞行，伫咧过程中记录座舱内面收到激烈抑个震动等数据，未作为未来改良太空船的依据。根据英国独立报伫咧2017年的一份报道，这个机器人捌伫咧测试过程中展现自动开车的技术，甚至也有提升射击的画面。外界认为俄罗斯正伫咧研究类似魔鬼终结者的机器人，也阁被各国方面否认。记者综合报道。来讲，60年前，苏联时代科学家就开始进行一项实验，就是将野生的狐狸的 DNA 一再试验甲改变，即马竟然已经培养出个性温顺，甲咱人类有法度亲近这款新品种的狐狸，佮将这款狐狸卖去几落国，互人当作甲猫啊、狗啊同款，饲来做伴的动物咯。河苏人手头真舒适，不过这只不是狗，是狐狸。Очень интересное животное, и с ним действительно интересно. Они легко обучаются. Стой. Легко обучаются. Какие-то вещи воспринимают легче, чем собаки. То есть с ними интересно заниматься именно. Но тратится на это очень много времени. 伊那里来到这个厝已经3年啊，伊甲狗同款，真爱主人带去外口散步，甲路会拄到的狗也变做好朋友。无想到讲被认为有攻击性、无适合做挺背的狐狸会这么温顺，因为伊毋是野生狐狸，是科学家经过半世纪的时间培育出来驯化狐狸。А мы ведь что делали? Вот из этой группы, какую мы отобрали вообще со всех ферм с целью разводить их дальше, мы отбирали потомков из рожденных ими, также наиболее спокойных, из поколения в поколение, с поколения в поколение. 在1959年，有一年前苏联科学家想要复制狼演化成做狗的驯化过程，就经一寡较袂咬人的野生狐狸，互因交配生出后一代，
各队内面景色较温顺的继续演化，经过60代了，培育出体型较细、鱼缸顶来会摇尾溜、爱活人的狐狸品种。无国科学家为了要筹资金继续研究，自2021年开始，伫咧网络顶卖一寡经过驯化的狐狸。即马伫美国、法国、荷兰、南韩拢有真侪人饲。不过，是毋是能改变狐狸伫咧人类心目中的印象，迄就在人啊。记者综合报道。地方的放送头来讲，屏东雾台原住民阿里部落，因为木仔风台，因就爱搬山走。因由原到当逐年都会举办阿里部落的小米节，要庆祝丰收。连续遮侪冬，因嘛是要保存部落的文化，心内阁仰望讲。族人真正有一天有法度来团圆。在基佬报信的声音中，屏东县雾台乡阿里部落的大雅节正式展开。部落族人将丰收的农作物甲拍来物件献给部落传统领袖，感谢天公伯恩赐，嘛甲其他族人斗阵分享。当年大雅节阿里部落拢会替多出席查甫囡仔举行蓝丁礼，由传统领袖甲族人甲红娘祝福。一定要在这一年当中诞生的勇士，要来呈现给部落的族人来认识。那因为他的勇士诞生，要让部落的族人全部都认识他。莫拉克洪灾过后，阿里部落受到当地北海研究处，啊，不过这多年来传承祭旗唔捌停过。就算是无分配到研究处离开部落族人，卖伫即天倒来故乡参与。跟村民一起参加这个小米祭，我们都很高兴。也是希望说，我们回来的时候也是趁着这个机会，跟长官们宣传说，我们很想跟部落的人住在一起。洪灾过后10年，阿里部落族人感情也是真好，嘛斗阵为着传统文化传承伫拍拼。不过带伫外地族人，什么时阵才能倒来部落斗阵团圆，嘛是心中上想要知影答案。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南投德山的延平国校，因邀请中部真出名歌戏的主演来教这囡仔学做戏。去年阁得到教育部戏剧比赛全国的优等。这款用心计较的精神，去互德山镇内一间外国来投资的科技公司看中到，决意要担当这个歌戏团的开销。因嘛已经甲学校契约，鼓励先生甲学生，就要继续用心推动本土戏剧的文化。囡仔兄、囡仔姐唱这个戏做小团，认真的程度袂输乎专业的戏剧团。这是南投德山延平国小的小朋友。虽然囡仔足爱搬戏，不过延平国小的经费有限，人力甲资源也无够。德山当地的一间科技公司看到这群囡仔对唱歌戏的热爱，也认同老师透过台湾传统戏剧的方式，让囡仔自细汉就熟悉地方的特色甲文化，所以决定要来认这个社团，甲因赞助，甲学校参与成立东部拉戏剧团。我们希望透过文化传承，我们希望促进产业的发展，大家都能够为竹山做共同的努力。不曾一直参与我们学校的运动会经费赞助跟活动，那后来也帮学校设立了阅读角跟楼梯的一个空间，更提供了绩优奖学金了哈。其实企业赞助地方小学啊去运动场等等大型建设的案例，定定拢听得到。不过愿意栽培囡仔，互因追求家己的兴趣，譬如讲歌戏文化的案例，无介多，这是非常难得的代志。那希望说，不只是企业家，包括公所，包括政府机关，都要全力的支持这样的一个活动哈，包括地方文化。透过长期赞助，让这阵当伫咧替这片土地奋斗的老师甲囡仔有更较侪发挥的空间甲能量，也希望台湾每一角市当伫咧为文化传承努力的团体，会使互更较侪企业或者是厂商看到。记者综合报道。台语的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你参考，解文说字。今仔日咱来讲几句甲做戏有牵连的俗语话。平顶平骹，人爱看戏，原因就是讲，确实戏剧的内容真精彩，有当着你看到规个心肝会迷。俗语话咧讲平顶有迄款人，平骹就有迄款人。戏有限无？人生毋才有限。有影呢？
真侪才真正对歌仔戏编剧内行的专家。你像讲河洛歌仔戏团创办人刘仲元先生，伊就常在讲一句话，伊讲若歌仔戏的戏出编剧编了赞，就是第一爱下情理之中，剧情一定爱下情下理。啊，毋过第二爱出人的意料之外，就是因为安尼生戏毋才会精彩，所以毋通讲人做戏空看戏戆啦。咱就是因为病顶所看的戏，病骹的人生中，真正拢捌发生，真正拢捌见证过。安尼咱看即出戏，毋才会心肝对伊行，毋才会了解讲，确确实实病顶咧做的剧情，有一日会应验伫咧咱的人生中。啊，讲到做戏，啊，佫有一句俗语，有原也是咧鼓励人讲，面对困难，咱毋通烦恼；面对挑战，咱就要勇敢担当。即句话讲叫做坐戏坐人看。真侪只会熬做戏的，有才有艺，因甘愿讲，大家咧拼馆、咧拼场的时阵，咱提出满身的技艺，因为咱毋惊，甲人车拼，原因就是讲坐戏坐人看。你干那一边咧做，无够啦，三两边仔做伙做，你若甲当作良性的竞争，我认真做，你比我搁较拍拼，当然即个环境就会愈来愈好。咱毋免惊，毋免惊挑战，因为坐戏坐人看。因为路愈行愈宽，嘛是句中文的俗语话，敢无讲饼愈大地，愈侪人分，啊愈侪人分，饼原来会愈大地，就是因为安尼生，所以咱勇敢面对挑战，坐戏坐人看是好代志。毋过啊，佫有一句戏班的俗语，无得较就好啊哦。即句讲叫做加官礼，较侪过戏金银。当然啦，真侪戏班因为请主，因为咱遮的庙方都爱看半仙。大病半仙甲人落，加官礼包互半仙的红包，较侪过戏金，这有无毋对。毋过即句话社会上咧运用，另外一种的角度，就是讲毋人钱较侪过骗金礼啦。你加官礼较侪过戏金银，有当着啊，毋是讲真普遍看会到，嘛有人当作讲，这就是头尾颠倒做，代志颠倒做啊，毋则毋人钱较侪过骗金礼啊，即个代志咱就毋通犯。你讲看有影无？啊，总是要互囡仔了解做戏的文化。咱婚林北港遮嘛要互囡仔了解农民的辛苦。利用休热的期间，北港东营国小特别举办炒饭的比赛，佮请营养师来介绍婚林在地遮的菜色、遮的果子，教囡仔设计讲炒饭原来有食谱呢，互囡仔家己会晓炒饭，会晓照顾家己，佮了解婚林在庄。出产什么款的好的菜色果子，这材料，煮互健康，煮互营养，煮互欢喜。先落油，甲鸡肉炒炒咧，然后再去甲饭放落。去真实的是婚林北港东营国小的学生囡仔，因即阵当伫咧做总铺师，要饼什么人炒出来的炒饭上好食。所以一定要炒很好吃，因为它就是我的午餐。我里面加的料有鸡肉，然后蛋。葱、盐还有饭，我觉得这个炒饭比赛很有趣，也可以让我们吃到自己煮的炒饭，可以让我体会到爸爸妈妈煮饭的辛劳。为款料到甲饭炒出来，每一个过程，囡仔拢共心做伙拼。东营国小长期重视食农教育，唔但培养囡仔家己煮食的功夫，佮互因伫咧细汉的时，学会晓认婚林在地生产的食材。东荣的小孩子因为在偏乡，那很多的父母都需要工作，经常晚上比较晚回家。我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活动，让孩子他能够学会自己炒饭，自己呢能够照顾自己。中间就是会穿插一些营养的部分，例如说水童可以从认识6大类的营养，再引导他们去认识各个种类的在地食材有哪一些。一盘又搁一盘香公公的炒饭，唔但互囡仔体验煮食的趣味，也互因了解食出健康的撇步。记者综合报道。咱敢捌看过机器人相搭？来南投县才有得看。南投县政府的教育处委托德山镇沿河国中自造教育科技中心举办营队，教学生囡仔学做机器人，发挥创新变巧，看啥人做出来机器人上高达。
这2只机器人来相搭，一只冲一个伤紧，煞走出场输去。学生囡仔一人一只机器人，拢是因家己发挥创意设计，甲老师做伙研究，做出上适合甲人相拍相搭的机器人。我们这个规则其实就是很简单，就是2个，一个就是出界，赶出去、推出去都算，失去动力。那这个部分，当然以小朋友来讲，就是它好玩嘛，让他们会发挥他们的创意，让他们的思想呢、思考呢，把它展现出来。机器人体验营，让学生对机器人本体开始打精辟内部的定式设计，嘛是让学生自由发挥，还有老师指导，展现学生的设计创意。一开始当然是天马行空，随便乱想，但是其实试了很多都不太行，所以最后做出了这种可以把别人缠起来。这是南投县即马正在推动的自助教育内底机器人课程，目前规台湾敢若南投县才有。教育处也委托德山镇沿河谷中的自助教育科技中心举办机器人体验营，让更较侪学生囡仔来学安怎做机器人相搭。也会对11月23举办比赛，看啥人做机器人上高拍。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咱来看一名交通大学出业的学生，伫咧2016年创办文化银行。因讲要用假银行这款观念，将传统的艺术，咱看袂到、摸袂到，因的技术、因的文化资产拢夹入去。公司青春咱的梦。拜3暗时10点，要带所有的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少年人安怎样追求梦想。会叫一师傅讲，无人要做啊，我无想要去做啊，无人要学，这个物件就是会无去，就是会足明显的感受到这个看法。毋过，若是伊真正注定会无去的话，至少咱即马阁会当看到的时阵，会当家己记录起来。除了记录嘛，捡落来传统艺术的故事，文化银行嘛结合当地少年人，推出真特别的导览行程。他们现在正在上柏油，那这个其实是9份的一个非常特殊的建筑之一，它叫做油毛毡。今仔日我若是伫遮甲像伫学校内底甲大家讲高分的历史是安怎，大家感觉这件代志真无聊。但是若是会使透过一寡较趣味的活动，大家就会使吸收到这个知识。在北个是地雕渣，加上拄好的包装，和文化商品会当展现出资本的内涵，更较容易互一般人接受。如果你即马是一个传统工艺的艺师，你会使把你的文化存进去文化银行内底。安尼，阮可能伫咧对接某一些活动的时阵，咱就会使把这个文化提取出来使用，甲伊变甲较趣味、较好了解。过去讲到文化保存，想的拢较简单，差不多拢是留落来传统建筑物办展览，无就是去博物馆，把文化当作标本。也毋过文化银行的少年人想要透过创意的包装，和文化甲一般人相牵连，加入日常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台南大内遮有一位今年99岁老阿嬷柯宝秀，伊是在庄大家都真熟悉的三宝。那50-60岁过的这爸阿姆啊，拢是伊当在较济。社区发展的协会嘛，为伊发表一本新册，来感谢伊的奉献甲付出。老妈面拢是撩痕，目睭微微在看绘本。伊是高龄已经99岁的柯宝秀女士，伊的职业是做产师，就是过去在讲的三宝。在过去医疗无发达的年代，伊是台南大内地区唯一的做产师，是陪伴真侪在地妇女生囝时阵重要的角色。社区内底互伊接生过，年纪上大已经77岁。敢有记得讲你接生偌济人啊？是安那？唔知啊，唔知偌济人啦。唔知偌济人袂记啊，对啊。够济就对啊。早时代到这，含医生都无啥有啊，搁较有这医疗，嘿，好啦，真好，做啊真好，真当啊足气啊。伊迄个财就真有势，囡仔大起袂像人讲土大财，还是深拢袂足拄病者。
因为交通建设进步，社区有新的人落尾拢去外地病院，也是诊所生囝。迄个时阵已经60岁的柯保秀，则对做产师退休，算算的伫当地嘛服务要40年。为着感谢伊的付出甲奉献，带来宽和社区嘛替伊发一本因孙新妇替伊画的绘本，小解柯保秀的生命故事。伊的一寡事迹会当留咧，互后摆的人知影讲，地方有啥物款的人吼，捌做过啥物代志，留互迄个后代的子孙一个留念。退休了后的柯保秀，虽然坐轮椅，但是嘛真无闲。伊参加6龄学习中心的社区志工，90岁的时阵，慢慢得到台南市政府优良志工的表扬，带来图书馆未来vai收藏6本绘本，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少来看，做伙了解生命助产士的故事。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教务委员会举办台语教师来台研习班，有国内外38个对全世界飞来到位的台语老师。即马参加头尾12天的研习的课程，研究讲要安怎将台语教学愈好。承办单位台湾母语联盟也表明讲，未来会继续培养海外台语文的老师，将咱的母语的教育和台湾文化推撒去全世界各所在。教务委员会为着提升海外台语文教师的专业技能，举办台语教师来台研习班，为世界各地来的38名台语老师，拢来到中华的台语文创意园区来上课。我想这一次应该会对我自己在家里的教育，然后还有甚至于回到美国以后，帮助台美人的后代、第2代、第3代，引发他们的兴趣。希望会很有帮助。12天的研习班以实务为主，理论为辅，做伙演练课程，增加理论的知识。另外，也安排文教的参观行程，予学员体验台湾在地文化甲美食。咧教台语伫海外时阵吼，有一寡教材的问题啦，即个专业的问题吼，我甲因招转来，甲因训练，提供教材给因咯。毋茫讲因转去吼，会当甲咱即个台语的即个教法吼。更加的这个提高因的这个标准吼，啊，互咱的后一代有帮助。承办单位台湾母语联盟嘛伫活动进前创立全球法文网教师部落格，甲社群软体群组，未来会继续培养优秀的海外台语文老师，把母语教育甲台湾文化传播到世界各地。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看香港政府。这当阵有风声讲，因会动用紧急情况规例条例来压制反送中的运动。香港的民主运动的人士，众志党的秘书长黄之锋，伊经过 Facebook 的直播指出讲，若是香港政府真正采用袂输那像戒严同款的紧急法这条，会后患无穷，毋但会造成群众更较大反弹，有原来拖累到香港的经济。香港反送中抗争已经超过2个月，阁也未要煞的现象，传出港府考虑要采取紧急情况规例条例来控制目前的局势。特首林郑月娥27会见媒体的时阵，并无正面回应，更加强调政府有责任检视止暴制暴的法律手段。行政会议成员汤家骅接受香港媒体采访的时表示，紧急法是当香港进入紧急状态，和公共安全受到威胁，经过行政长官会同行政会议判断，就会当应用。表達自由，譬如遊行啊、集會啊，呢啲自由係唔可以影響國家安全或者公共秩序嘅。影響到國家安全或者影響公共秩序嘅，就已經唔係一種自由嚟嘅。如果要導致到解放軍嚟香港維持秩序，我相信嗰個影響係會更加負面。即馬香港法律規定，緊急法包括對刊物、通訊、交通，甚至講財產的管制，而且授權會當日期限搜查、處所以及逮捕、地解離境。香港政治秘書長黃之鋒是透過面冊指出，G7的峰會已經發表聯合聲明，肯定中英聯合聲明的重要性來挺香港。若是港府閣動用緊急法，會讓香港等於是進入戒嚴同款，會真麻煩。其實佢咁樣做呢，只係會逼到呢有更加大嘅反彈。我哋驗證住呢個緊急法之後呢，其實將會面臨好大嘅經濟動盪。而嗰個經濟動盪拖累嘅唔止係香港人，更加拖累呢一個國際環球金融嘅經濟。
黄志康表示，一旦动用紧急法，唔但是冲击到香港的经济，更有可能引起西方民主国家的关注，进一步对香港施压。伊嘛有笑，港府只敢想要拖过8月，3个月底会举行大游行，9月更有罢工罢课行动，抗争的局势会更加紧张。记者综合报道。顶礼拜，法国总统麦克洪表示讲 ，M 热带树拿地球的起步，不管是在咧火烧，这是国际的危机。伊嘛推动 G7 7大工业国的高峰会，提供2000万的美金，要协助巴西政府赶紧用去拍火。不过，巴西总统波索纳罗伊是无领这条情，伊讲麦克洪就爱先将进程批评伊，就是放任一寡农民啦去树林内底放火，这种糟蹋的言辞收倒转去，伊才会考虑要接受 G7 这个国家提供的援助。巴西空中运输机伫空中野水拍火，亚马逊雨林已经烧3礼拜啊。巴西总统波索纳罗2日总算派军队来救援，因为顶礼拜阁发生超过1000件野火。统计亚马逊雨林今年发生的野火已经超过8万件，引起全世界紧张。G7 高峰会嘛发表联合声明，会提供2000万美金，差不多是6亿2000万的新台票。要来协助巴西赶紧甲火势拍花，不过波索纳罗说讲，爱马克宏先回失礼，伊才会考虑敢要接受。Primeiramente, o senhor Macron deve retirar os insultos que ele fez à minha pessoa. Primeiro me chamou de mentiroso. Então você realmente, para conversar ou aceitar qualquer coisa da França, que seja das melhores intenções possíveis, ele vai ter que retirar essas palavras, né? E daí a gente pode conversar. 原来是因为马克宏伫 G7 高峰会面顶，被波索纳罗无实现伊伫选举期间讲要保护亚马逊雨林的保证，佮加速开发，帮农民佮无民来放火。波索纳罗进前说讲是 NGO 团体挑工来偷放火，叫国际批评了后，8月23佮解讲野火是因为今年天气无正常、温度伤悬所造成的。波索纳罗毋但爱马克宏甲对伊的侮辱收转去，佮讲马克宏连家己的性无伊拢管袂好势啊，凭啥物来解管？佮批评 G7 即寡富裕国家无尊重巴西的主权，根本就是甲巴西当作是殖民地来看。两个总统的喙痨战，佮拖甲因某遐去。波索纳罗的支持者伫波索纳罗的人面册铺一张66岁法国第一夫人布利兹，啊，佮有37岁巴西第一夫人米歇尔电脑合成的相片。波索纳罗佮伫相片下骹留话，硬讲马克宏怨倒伊的某较少年。马克宏真正是足生气的，2日批评波索纳罗真正是足无礼。Reforestation et l'engagement des accords de Paris pour pouvoir signer le Mercosur. 15 jours après, il faisait le contraire en limogeant des scientifiques. Bon. On peut dire qu'il ne m'a pas dit la vérité. Quelques semaines après, il a eu un rendez-vous urgent chez le coiffeur quand il devait recevoir le ministre des Affaires étrangères. 波索纳罗的言论嘛引起巴西人民不满，真侪人伫推特面顶替波索纳罗的行为向国际社会来回信咧。有人讲真歹势，阮的总统是一个戆的。美国总统川普日前搁伫推特面顶破文支持波索纳罗，俄罗波索纳罗真拍拼伫处理亚马逊火灾，搁讲伊会当得到美国全力的支持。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欧洲西南边的西班牙这个国家，首都附近一个庄头，8月27的时阵，竟然开始落冰雹，毋但讲破店家的玻璃，搁造成街路淹水。另外，亚洲这边面，日本的萨嘎、南加萨奇这个都市，雨并无歇，互日本的气象厅紧急发布最高级的大雨警报。A 7 de la tarde a caer una granizada, pero es que ha arrasado todo, contenedores por la calle, coches para abajo, escaparates, cristales, es que es horrible, horrible, no habíamos visto nunca esto en Arganda. 好佳在这场冰雹无落偌久，居民最后开始清理家园。只是当地地铁因为冰雹甲大水停止到27号。全球各地拢在发生天灾，美属波多黎各因为热带风暴多利安打力接近，互当地居民拢动员起来。波多黎各捌伫2017年受到玛利亚飓风伤害，所以居民唔敢大意，唔忙较早做好防灾的预防措施。记者陈世龙报道。明仔各地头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详细气温的资料。来先来看北部，上低29度，上悬36度。中部这边面上低29度，上悬34度。南部上低30度，上悬34度。东部
上低30度，上悬35度。咱看到各地头将近是拢未落雨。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的报新闻，我是郭国正，明仔咱再会。